幸运的是，我拥有这么多来自你们的支持和喜欢。有时候甚至会想，为什么十几岁的我要面对这么复杂的世界？我们想让他看到有很多伪粉是支持他的。那时候其实，说实话，我知道王源也处在一个对自我比较否定或者是说迷茫的状态，他也不太懂为什么会有这样，他什么也没有做错，会有这么多人攻击他，不喜欢他，然后就是那样子，他自己其实也需要一份肯定的。那我们能做的就是给他这份肯定，让他看到有这么多人就是单纯来支持他一个人的。但其实想一想，每个人的成长过程中都会遇到各式各样的困难，这大概就是人生必须要去面对和承担的责任。是大家的认真和坚持感染了我，鼓励了我，让我有勇气去面对那些困难，挑战从未尝试过的事，见识更广阔的世界。以后的路，希望你能继续和我一起走，成为你前行路上某个渺小的指引，为你许下一颗真心，埋藏我许下的秘密，也不会把它告诉你。像你的公主没有多厉害吗？小决定，我爱你。对，今天我早上在微博看到第一第二城市王源的小公主风干的太漂亮了。其实前几天我就是有一点闲时间嘛，就在重庆逛，然后到处都看到那种 LED， 然后重庆也有，对对对，大家听我讲，然后就是昨天，然后还有前天，我都在 LED， 然后还有什么摩天轮啊，各种，我都有拍照留念。啊，你自己有拍照？对对对，我自己都有拍照，非常感谢大家。自己拍的时候是什么样的心情？嘚瑟还是有点害羞？就是超级开心，谢谢大家。他们太厉害了，我在想说，这个不仅仅粉丝要这个平均收入水平够高哈，能干得了这种事，而且他们的策划能力，而且是跨国的。这个沟通能力真的特别厉害，他们是最后一刻都不愿意放弃，都在想尽办法来带进来，然后带进来以后，然后他们就把灯台分给了在场的所有小汤圆，愿意自律的小汤圆。所以那一场直播大家也可以看到，包括我们站姐发了图，其实大家能看到现场是绿色是最多的，那场绿色也映照着那个舞台下面都变绿了。那王源看到那个绿的，他也是开心，他也有对着绿色笑的。双向奔赴，然后又被也就是王源肯定，或者是说就是付出了这么多努力以后看到这种结果的这种喜悦的心情啊，是大家真的要去尝试一次，去努力一次就知道了。你看我们现场有这么多绿色，就是说大家做了这样子的努力以后，王源开心我们也开心，然后呢十周年也是这样子的。为你许下一颗真心，你会发现我们真的是非常就是感恩。还有陈老对你说，有些事情我看在眼里，记在心里，非常的谢谢你，我爱你。他真的非常懂得粉丝的艰辛，他不是说，而且他不是嘴上说说的那种，他是真的付出在行动里面的。然后他是真的就是说他的那种付出，他也不说就说哎，嘴上说，他会以更好的一个作品去回报大家，让大家觉得喜欢他是一件很值得骄傲的事情。我觉得这件事情就是真的就很酷，就是他有这样的一个理念在，一个想法在，就是这样子的人，这种 idol 真的很少。我觉得反正大家喜欢王源是绝对不会后悔的一件事儿。最美的梦，哪怕我只是千万分之一。埋藏我许下的秘密，也不会把它告诉你。我最勇敢的小决定，我爱你，把你捧手心，陪伴你是我的意义，愿为你永存这初心。绿海漫漫，守护你。非常的谢谢你，我爱你吗？但我现在长大了，就是我保护着所有的你们。